民进党当局无视台湾民众对两岸关系和平发展、互利双赢的渴望，背道而驰，横加阻挠，只会损害台湾同胞的切身利益，葬送台湾的前途和未来。制度不同，不是统一的障碍，更不是分裂的借口。我们坚决反对和遏制台独，正是为了维护2300万台湾同胞在内的全体中国人民的共同利益。因为台独才是台海和平稳定的最大威胁，也是两岸同胞利益福祉的最大祸害。和平统一之后，台湾将永保太平，在确保国家主权、安全、发展利益的前提下，和平统一之后，台湾同胞的社会制度和生活方式等都将得到充分的尊重，台湾同胞的私人财产、宗教信仰、合法权益也将得到充分的保障。